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五款在 Android TV 最多人下载来玩的游戏。这些游戏都不需要用到 Gamepad 也就是游戏手柄的意思，只需要用电视盒的遥控器就可以玩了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开始第一款游戏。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这款游戏叫 BB Racing， 是一款赛车游戏。这些游戏全部都可以通过 Play Store 上下载到，下载安装就可以开始玩了。非常方便，游戏会自动让车子向前，就是自动帮你踩油门的意思，你只需管好左右转向和释放技能的工作而已，全部只需用电视盒的遥控器即可完成。接下来我示范一下这一款游戏。这款赛车游戏无论画质和有趣度都很不错，绝对会让你玩上瘾。这款游戏叫 Ludo King， 是一款棋类游戏，它可以通过网络在线上挑战其他玩家，也可以跟电脑对战。这是一款策略游戏，玩家需想办法把自家的四个棋子全部送到终点就赢了。这款也是赛车游戏，但是这个是比较接近现实的赛车游戏，而且这个游戏操控也比较麻烦。游戏开始，它会建议你连接游戏手柄来玩，但是不用手柄，它依然可以通过遥控器来操控。因为游戏需要玩家自行操控油门，所以操作起来会有点棘手，但是习惯了就没什么问题了。它依然是一款很不错的赛车游戏，画质和音效都做得很不错。这是一款非常适合通过遥控器来玩的游戏，游戏玩法是控制一粒红球来闯关，玩家需在75个伺机又充满冒险的关卡中滚动、跳跃、反弹。游戏画面很 Q， 小孩子一定会玩得不亦乐乎。这款游戏相信大家都会知道怎样玩，玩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把三个 X 连接一起就赢了。虽然游戏有点无聊，但是绝对是解闷的好游戏。如果你们还有其他 Android TV 的游戏想要分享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一集再见。